因外邪侵袭人体导致肺胃功能失调，易头痛、鼻塞、鼻涕、喷嚏、恶风寒、发热、脉浮等为主要临床表现的外感病症被称为感冒。中成药师的中医药理论指导下，以中药材为原料，按照规定的处方生产工艺和质量标准生产的制剂，辨证论治是中医的特色和精髓。要想正确的选择中成药，必须要在中医辨证的基础上选择方正匹配的成药。一、风寒感冒。风寒感冒是因风寒疏肺、胃表不和、肺气闭郁所致，临床表现主要为恶寒、发热、无汗、头痛、四肢关节疼痛较重、鼻塞、流清鼻涕、口不渴、咳嗽、卡痰清晰、舌苔薄白而软。风寒感冒应选择具有纤维解表、宣肺散寒功效的中成药。该类中成药的组方药味主要为麻黄、桂枝、羌活、荆芥、防风、生姜等辛温发散药，同时配有桔梗、杏仁等宣降肺气之品。市场上该类中成药有风寒感冒颗粒、姜枣驱寒颗粒、荆防颗粒、荆防带毒丸、九味羌活颗粒、桂枝颗粒、小青龙颗粒、正柴胡颗粒等见下表。表风寒感冒中成药举例，名称药物组成功效主治注意事项：风寒感冒颗粒麻黄、葛根、防风、桂枝、白菊、陈皮、桔梗、甘草、干姜、紫苏叶、苦杏仁节。表发汗、疏风散寒用于风寒感冒，其辨证要点强调恶寒、发热、头痛、无汗。若患者有汗则不宜使用，否则会发汗太过伤正气。另外体质虚弱的患者也要慎用。而桂枝颗粒是一个较为特殊的风寒感冒药，其具有调和营卫的作用，以恶风、发热、汗出为辨证要点。桂枝颗粒虽然也能发汗，但实际上是解肌发表、调和营卫。三、九味羌活颗粒不仅具有发散风寒的作用，还能祛湿止痛，适用于外感风寒湿表症，以恶寒、发热、无汗、头痛且重、肢体酸痛为辨证之首。桂枝颗粒、桂枝、白芍、甘草、生姜、大枣解肌发表、调和营卫，用于外感风邪、头痛、发热、鼻塞、干呕、汗出、恶风。九味羌活颗粒羌活防风，苍竹、细辛、川芎、白芷、黄芪、甘草、地黄解表散寒且清里热，用于外感风寒邪湿导致的恶寒、发热、无汗、头痛且重、肢体酸痛。经防颗粒荆芥防风，羌活、独活、柴胡、前胡、川芎、鸡科、茯苓、桔梗、甘草发汗解表理肺化痰，用于感冒风寒、头痛身痛、恶寒无汗、鼻塞流涕、咳嗽症。柴胡颗粒、柴胡、陈皮防风，赤芍、甘草、生姜表散风寒解热止痛，用于外感风寒初起、发热、恶寒、无汗、头痛、鼻塞、喷嚏、夜两咳嗽、四肢酸痛、偶尔风热感冒。风热感冒是因风热袭表、肺湿侵袭所致，临床表现为身热较重、微恶风寒、头胀痛、口渴、鼻塞流黄稠鼻涕、咽喉红肿疼痛、舌边尖红、苔薄黄。风热感冒应选择具有辛凉解表、清热解毒功效的中成药。该类中成药的组方药味主要为薄荷、牛蒡子、桑叶、菊花等发散风热药，同时配有石膏、银花、连翘等清热解毒之品及桔梗、杏仁等宣降肺气之品。市场上该类中成药有桑菊感冒颗粒、双黄连口服液、风热感冒颗粒、灵窍解毒丸、柴黄清热颗粒、感冒清胶囊、复方桑菊感冒片、清瘟解毒片、抗病毒口服液等见下表。表风热感冒中成药举例，名称药物组成功效主治注意事项：银翘解毒丸、金银花、连翘、薄荷、荆芥、三豆腐、牛蒡子、炒桔梗，清热解毒的作用；二、清瘟解毒片、抗病毒口服液、灵窍解毒颗粒、柴胡清热颗粒等药，清热解毒力量较强，对风热感冒、急性扁桃体炎、流行性感冒、腮腺炎、肺炎等具有较好的疗效效果。三、桑菊感冒片的辛凉之性较轻，但其具有宣肺止咳的作用，
适用于风湿发肺轻症，易咳嗽，发热不顺，微咳为辨证要点。当取感冒片桑叶、菊花、连翘、苦杏仁、桔梗、苦根、薄荷油、甘草疏风清热。宣肺只可用于风热感冒、脊柱、头痛、咳嗽、口干、咽痛轻微解毒片大青叶、黄芩、牛蒡子、玄参、天花板、淡竹叶、葛根、连翘、桔梗、柴胡等十六味清温解毒，用于食疫感冒、发热、怕冷、不汗、头痛、口渴、咽干、四肢酸痛、赵崔肿痛抗病毒口服液、板蓝根、藿香、连翘、芦根、生地、郁金、石膏、炙菖蒲、知母经热祛湿、凉血解毒，用于风热感冒、流感灵窍解毒颗粒羚羊角、金银花、连翘、薄荷、荆芥碎、淡豆豉、牛蒡子炒熬、枯梗、淡竹叶、甘草疏风清热解毒，用于风热感冒、恶寒发热、头晕目眩、咳嗽、咽痛。柴胡清热颗粒石膏、柴胡、知母、黄芩、大青叶、薄荷、连翘、牛黄、板蓝根、水牛角浓缩粉、补肝疏风透表、清热解毒，用于外感风热或是异温且引起的恶寒高热、头痛眩晕、肢体酸痛、咽喉肿痛、烦躁口渴、口苦疾呕。暑湿感冒，暑湿感冒是因暑湿伤表、肺胃不和所致，在夏天发病，具有明显的季节性，临床表现为身热较重、微寒、无汗或少汗、肢体酸重或疼痛、头昏重胀痛、心烦口渴、胸闷烦恶、小便短赤、舌苔薄黄而腻。暑湿感冒应选择具有清暑、祛湿、解表功效的中成药。该类中成药的组方药味主要为香茹、苏叶、防风等性质平和的八三解表药，同时配有藿香、佩兰、白豆蔻等清暑祛湿之品。市场上该类中成药有藿香驱暑软胶囊、暑湿感冒颗粒解下表。表暑湿感冒中成药举例名称、药物组成、功效、处置注意事项。藿香驱暑软胶囊广藿香、香茹、白芷、紫苏叶、苍竹、丁香、陈皮、大腐皮、法饭下、茯苓、生姜、甘草驱暑化湿、解表和中，用于内分湿滞、受暑感寒引起的恶寒发热、头痛无汗，但重在化湿和胃，其发散风寒之力较弱，故服用时要注意以下三点：一、以温水顺服或冲服；二、服用后必风寒；三、进食生冷。油腻制品暑湿感冒颗粒藿香、防风、紫苏叶、佩兰、白芷、苦杏仁、大腐皮、香茹、陈皮、半夏、茯苓清暑祛湿、芳香化浊，用于内分湿滞、受暑感寒引起的恶寒发热、头痛无汗、四肢酸懒、恶心呕吐、腹痛腹泻。四、秋燥感冒。秋燥感冒是因燥邪袭肺、肺胃不和所致，该病多见于秋季，可分为凉燥及温燥。秋燥的临床表现为发热、恶寒、头痛、鼻燥咽干、咳嗽少痰、舌苔薄白少津。其中凉燥可表现为恶寒重而无汗、咳嗽少痰，而温燥表现为发热、微恶风寒、少汗而咳、咳嗽无痰、咽部干痛、舌边尖红。秋燥感冒应选择具有润燥疏表功效的中成药。该类中成药主要药物为桑叶、苏叶等性质平和的发散解表药，同时配有贝母、麦冬、沙参等滋阴润燥之品。市场上该类中成药有秋燥感冒颗粒较为少见、杏苏感冒颗粒、柴胃清肺糖浆等见下表。表秋燥感冒中成药举例名称、药物组成、功效、处置注意事项。秋燥感冒颗粒桑叶、北沙参、竹叶、千湖、一杯母菊磨、麦冬、苦杏仁炒、甘草菊花、山豆根清燥退热润肺，只可用于感冒病秋燥症，症见恶寒发热、鼻咽口唇干燥、干咳少痰、舌边尖红、苔薄白而干或薄黄少津。凉燥感冒的性质比较接近风寒感冒，也能用于风寒感冒，但其发散风寒的力量比起风寒感冒颗粒等药物来说稍弱。二、服药期间应注意多喝水、忌食辛燥之品。杏苏感冒颗粒杏仁、紫苏叶、陈皮、茄胡、桔梗、茯苓、半夏煎制炙甘草、
紫苏亦由疏风散寒，化痰止咳用于外感风寒、恶寒无汗、鼻塞咽干、咳嗽多痰、胸闷，用于干咳、咽干。烟通川贝、清肺、糖浆、枇杷叶、苦杏仁、川贝母、麦冬、地黄、甘草、桔梗、薄荷、清肺润燥、止咳化痰。五、气虚感冒。气虚感冒是因人体正气不足，肺胃不固，风寒成袭，气虚无力驱邪所致。临床表现为恶寒重、发热轻、无汗或自汗、头身疼痛、咳嗽痰白、倦怠乏力、食欲不振、舌质淡、苔白。气虚感冒应选择具有益气解表功效的中成药。该类中成药的组方药味主要为荆芥、羌活、独活、苏叶等性温发散解表药，同时配有人参、茯苓等健脾益气之品。市场上该类中成药有人参带毒胶囊、参苏丸、玉屏风颗粒等见下表。小气虚感冒中成药举例名称、药物组成、功效、主治注意事项：人参带毒胶囊、独活、羌活川芎、柴胡、止咳桔梗、前胡茯苓、甘草、生姜、薄荷、人参。益气解表散寒祛湿，与气虚外感风寒湿邪所致恶寒、发热、无汗、口不渴、头痛、肢体酸痛沉重、乏力、咳嗽、鼻塞流清气。一、人参白毒胶囊及参苏丸都能用于气虚感冒，皆能益气解表，但人参白毒胶囊还能散寒除湿，适用于气虚外感风寒湿表症；参苏丸则能祛痰止咳，适用于气虚外感风寒且内有风湿症。二、玉屏风颗粒能益气固本止汗，抵抗力差，易感冒的患者平时服用，可提高免疫力，降低感冒的频率。参苏丸捣参紫苏叶葛根前服，或淋半夏制一成皮止咳一炒，枯藤木香甘草辅料为生姜、大枣，益气解表，疏风散寒，祛痰止咳，用于身体虚弱、感受风寒所致感冒、整见恶寒发热、头痛鼻塞、咳嗽痰多、胸闷呕逆、乏力气短。玉屏风颗粒、黄芪、白术炒，防风益气，护表止汗，用于表虚不固、自汗恶风、面色黄白或体虚易感风邪者，比如患者是风寒感冒，应选择风寒感冒颗粒这一类具有性温发散解表的药物。若使用的银翘散这类辛凉解表、清热解毒的药物，不仅会使风寒之邪更甚而加重病情，而且苦寒药物还易伤及阳气，使肺胃之气不固，人体就更容易被风邪侵犯，导致反复感冒。选择药物时一定要注意其药物成分，市场上有很多中成药的组方中不仅有中药，还含有对乙酰氨基酚、马兰酸、氯苯那米等西药，如新复方大青叶片、维 C 银翘片、冠黄感冒颗粒、银菊清泻片、抗感灵片等。又患者在选择西药后会再加些中成药，如果已经选择了复方氨苯丸胺胶囊，再选择了维 C 银翘片、冠黄感冒颗粒这类中成药，那么就可能导致的患者服用对乙酰氨基酚、金刚丸胺等成分过量，导致不良后果。如果的患者服药后感冒未愈，反而症状加重，或又出现了新的症状，应尽早就医，避免延误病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